底是什么车啊？我们修理厂这么大都开不进来。是一个很长很长的车，到地方你就知道了。这个车好像是酒吧老板的。对啊，你之前还给他修过劳斯莱斯。那个劳斯莱斯好多人说是假的。他这个悍马是真的了。工具就放这里吧。好，钥匙给你，你去把空调打开。先启动发动机，然后把空调打开。没有感觉到冷风。他这个一个人不好开。你上去给他把空调表接上。师傅，他这个车有2个空调泵，我们接哪个呀？随便接一个吧。你看那里还有2个发电机嘞。他为什么要装2个空调泵呢？可能是这车空间太大，一个空调泵不够用吧。把气管接在空调泵的后面，高压和低压都接好了。师傅，他这个一点压力都没有了，用打气泵打气看一下是哪里漏。